说吧。那个老艾很可能是个骗子，他什么都答应你，什么都能保证，先把你哄开心了，再骗你的定金和划款，到最后你很可能是竹篮打水一场空。买菜买这儿来了，你到底有多少谎话？干什么？这是学校，我帮我妈报的班，她作品获奖了，贴在墙上，我觉得很光荣。你不喜欢你可以不用来，你用不着在这里丢人。反了你了，嫌我给你丢人了是吧？你打我，打死我。茉莉，从今往后你要再敢动我，日子一下我就撕给你看。大姐，有个烂摊子想请你帮我解决。脚先放下来。你怎么知道我们家地址的？江海涛告诉我的。只是他不让门牌号，所以我只能在这等你。他怎么会在这儿？老实点，老艾，我给你拨来110，我替你报，你报，你现在报，你看警察来了，是抓我还是替你收尸？金草，金草，别高兴得太早了，你仔细想想，女人在什么时候才要前夫的旧手机？什么意思啊？哎，儿子啊。哎，妈，你现在马上给茉莉打个电话。她正在来金山的路上，我不管你用什么借口啊，说自己病了也好，说哥哥病了也好，总而言之，一定要把她给我拖住，不能让她来金山。不是出什么事儿了？哎呀，你照我说的办。你为了方便偷情，在我的手机上安装了定位软件。中秋节，因为可可发烧，我们来不了金山。你转头就约了失眠的疾风。后来通过定位发现我又来了。你临时取消约会，蒙混过关。你还是通过定位软件，让江海涛来救我。你这个老女人，你还说不是他吗？厉害啊，顾茉莉，还得是你啊，真让你轰走了。演了你半天吗？咱俩算是两清了。哎，你是不是看见他了？但是你知道吗？他刚才对我的那番解释，这叫一个天衣无缝啊！那些话，所有的语气、节奏，合情合理。他还说要坐我的车回家呢。肯定是的，就没有那么巧的事儿。你想想，你刚刚坐在窗边，他站在对面的天桥上，肯定能看见你，也应该看见我了。他多精啊，他一眼就能认出来你是鱼儿，我是猎人，所以转身就走，拒绝见面。你为什么要逼我承认？你为什么要这么做呢？为什么要在健身房偷拍顾茉莉？为什么要在公众号上散布那些谣言？为什么要在中秋夜的时候给茉莉发那种匿名信息？为什么？我就是想让顾茉莉明白，我想让她明白，谁才是真正适合你的，真正爱你的人。你不要用你这种荒谬的逻辑来绑架我好不好？你这样说话让我觉得很恶心。你凭什么站在一个道德的制高点上去羞辱我？我也是一个女人，我是一个妈妈，你为什么要这样羞辱我？